不管是新冰箱还是旧冰箱，经过搬运之后，千万不要直接充电，因为在搬运的过程当中，冰箱的压缩机油、制冷剂会流出来。如果说你直接充电，后期很容易会出现噪音大，还会出现各种各样的故障。冰箱到家之后，咱们先让冰箱静置3到5个小时，让压缩机油和制冷剂回到原位。静置完成之后，咱们也不要直接往里边放食物，先充上电，让冰箱空载运行2个小时，以减轻压缩机的负担。如果说你直接往里面放食物，冰箱的两侧会热得发烫，后期冰箱的使用寿命就会大大降低。冰箱经过搬运之后，这几个步骤千万不能省略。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点赞支持一下。